天我来到了幸福美食馆的单元了啊！我们这个单元深受许多的观众朋友喜爱，因为他们看了我们的单元之后，就发现做菜不是一件难事，而且他们也可以像大厨一样，有精湛的厨艺。我们说到呢，很多的节庆或者是生日，我们就会去餐馆吃，要吃什么呢？才有庆祝的意思呢？就会点牛排。但是牛排我们也可以在家里自己做哦。今天我们就请到了大厨赵小艺主厨来到节目当中，欢迎。是，赵主厨好一阵子没有见他了，所以大家都很想念他。那请问一下，牛排这件事情是不是算是一个不会太困难的厨艺？其实基本上只要食材好的话，大部分都不会很困难。那像是美国牛、澳洲牛、纽西兰牛，你个人偏爱哪一种？当然美国牛啊。哎呀。对，你不怕会有什么瘦肉精什么的？那还好啦。其实我觉得美国最主要饲养的方式不一样，所以你看美国有的那个美国牛的油花都非常好，对，而且散布很均匀。对，没错。当然日本牛是最好的啦，日本和牛。对，但是它因为有狂牛症的问题，所以没办法进口。哦，是。对，但到日本就可以吃到日本和牛了。当然啊。哦，是。我个人也是偏好美国牛，是它比较有嚼劲。美国吃起来。就是嚼劲之外又甜，因为它吃玉米嘛。没错。哦，那澳洲是吃草。澳洲吃草。对。澳洲就硬。对。口感比较扎实。口感比较扎实。OK， 那如果说我们要吃那什么5分熟啦，是。大概就我觉得个人偏好美国牛，对，比较嫩。对，吃起来什么入口即化那种。没错。不过它也是跟牛的部位有关。又不会太恶心。又不会太恶心。对，有时候有太深的话，那个口感会觉得好奇怪，太深了一点。好，所以今天赵主厨要给我们带来的这一道菜叫做和风牛排沙拉。和风牛排沙拉哦，牛排配沙拉。对。还蛮爽口的。那刚好它是和风日本的做法。对，那我们就开始。好，那准备的材料呢？那我想说，先从牛排开始。好，那今天牛排就先做了。对，那今天是用沙朗牛排。沙朗牛排。对，那沙朗的位置是哪一个位置啊？背部，所以一条牛有2条沙朗。有2条沙朗。就是那个脊椎那个背部2条。哦。对，那再下来就是菲力，所以小朋友喜欢吃菲力，因为它很嫩，没有筋。哦，大人的话，沙朗稍微有筋，但是它的口感会比较扎实一点点。哦，那这个是粗黑胡椒粒，我们把它平均撒上去，2面都撒。对，好，那腌制完之后，来，我们开火。好，那今天教观众朋友这个如何去看。3分熟、5分熟跟全熟哦，可以看这是3分熟，你就看你的大拇指这里，然后5分熟这里，哦，好硬哦，再全熟更硬，哎呦，咬不下去啊！那这是最基本的一个测试方法，3分熟、5分熟，然后全熟。哦，对啊，有时候，所以有时候很多这个人在问说老师你怎么判定牛肉的这个熟成度？其实你在要起锅之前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去摸摸看它的那个，用这样子去3分熟、5分熟、全熟。对，好，那热锅之后啊。来，今天我们调味料总共3样东西哈，一个是清酒啊，然后一个是味淋，然后最重要的酱油，对，其实味淋真的是日本人很爱用，没错，咸咸又甜。锅子热了之后，只要烟起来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关小一点，然后把我们的牛排往下。那这个方法哈，煎牛排哈，很怕说老师这个。它的肉质不好怎么办？好像如果说，当然美国牛跟澳洲牛它有差别。那经过它其实这个做法是先把它煎恰了之后，然后用煮的方式。哦，恰，然后再用像蒸煮的方式去做的。对。外面恰，没错，里面很嫩。没错。所以它需要大量的清酒跟味淋，然后一些酱油。是。然后最后我们的糖也要，煎牛排的时候火一定要有相当，不要小火，小火的话，第一个外表煎不起来，那也不能太大火，也不能太大火，很容易就外面就焦了，里面也没熟。最主要是外面
让它呈黄金色的时候，它能够锁住它的肉汁。像你们这种大餐厅啊、大饭店，都会问我们说你们要几分熟，可是有时候吃出来怎么也差不多。这是大厨的功力吗？哦，有时候是认定上啊，像有时候我们还会有客人问说，哎，师傅我要6.5分熟，甚至说9分熟。其实国外很讲就是3分、5分跟全熟了。所以它肉质好的话，其实就5分熟、3分熟，差不多对。好，两面煎起来之后，来先下我们的清酒，大火下，对，大火下。哇！下去之后，它就有点像在煮，有没有？哦。你家里如果有盖子的话，可以把它盖起来，焖一下。对，焖一下。来，再来我们的酱油。酱油是让它颜色出来哈。因为等一下我们沙拉的寿司就是这个寿司。哦，就是这个寿司。对，然后最后我们的味淋。很简单。所以这算是日本式的。对，日本式的。让牛肉吃进去它的味道。那你不管是好的牛肉、不好的牛肉，其实用这样子的一个蒸煮法的时候，它都会比较嫩一点。好，这时候稍微小火让它慢慢的煮，然后我们加一点点的糖。加一点点糖。对。好。OK。那你如果要熟一点的话，你就是煮久一点。那现在大概几分熟了？现在大概只有3分。哦，现在只有3分对，熟。当然有时候你要看牛排的厚度。那你火不要太大啊，因为火太大的话，你汤汁整个收完，你里面还是冷的。哦。所以在吃牛排最怕就是你切开的时候，哇，里面还是冷的，那就很糟糕了。来，再来我们的沙拉，很简单哦。今天我们用的是美生菜。对。你要用罗曼也好啊，那甚至现在比较方便的话，你就是去这个比较高档的这个百货公司，它有卖一盒的有机的，那甚至它都已经帮你配好了，处理好的，对，那这样子就很方便。好，再来是我们的番茄，把番茄放下去，好。再来是苹果切好的，苹果，把它给随性的。你要用什么也，像火龙果啊，其他的这个各种水果都可以。奇异果适合吗？奇异果也可以啊。我就很随性，最主要我们把这个。所以等一下我们牛排要切吗？还是要切？当然要切。所以它真的是像温沙拉一样了。没错，切的薄薄的，然后铺上去就 OK 了。然后2根的大卤水。所以这个卤水已经煮过了嘛？对，煮好的。再来是红萝卜丝，然后跟南瓜丝，还有我们很可爱的这个萝卜樱桃。然后我们的香吉士，看起来就很丰富了。当然很多人说，老师这个上面可以放其他的食材也可以，像自由搭配了。对，你说这个你不喜欢吃牛肉，你用海鲜，你用虾子，你用这个帝王蟹，都 OK。对，其实就是现在这个时令有什么蔬菜水果，把它铺上去来，差不多了吗？差不多了。如果在家煮，你突然说，拿出来的时候切下去太深，一样你再把它再放回去吗？再煮一下就好了。那你如果盖子的话，就很快了，非常快。来，所以我们这样大概几分熟？大概是将近5分熟左右。5分熟，对。来，我们汤汁。你看外面，恰恰很像煎猪排。没错。这个方法各位认为是你不管是澳洲牛、纽西兰牛，其实用这个方法来煮的话，其实它肉质都不会太差。那你如果是干煎的话，像好的牛排的话，只要干煎加海盐，就 OK 了。对。好，这时候我们把它切的薄薄的。真的很像猪肉切法。切越薄越好。来。那你在家你也可以把它分开来。
哦，如果说你不喜欢用刀子把它这样切的话，两盘做起来。好。对。最后我们把它这样子一片一片铺上去。外面恰恰，里面真的是大概，我觉得大概5分熟左右。所以刚刚的秘诀就是酱油、味淋跟酒。对。哦，那最主要酱油，老实说就是看它颜色，看它的颜色，然后味淋，那你甜度不够的话，就是多加一点这个糖下去，那尤其小朋友会比较喜欢吃甜甜的。好，来，收汁收好之后，我们最后把这个紫洋葱放一些上去，好，来，我们最后的瓢羹，来瓢羹。对，然后把这个寿司有点带上去，这样淋下去。这就像我们在西餐厅点的前菜一样。对，所以它整个来讲就是配色丰富，对，用当令当季的一些水果食材。那牛排煎的秘诀就我们刚刚讲的嘛，先稍微两面煎，没错，然后之后用酒、用味淋、用酱油加点糖进去，让它像煮一样。切记上面放一点粗黑胡椒粒，它的香味会更好。粗黑胡椒粒，不要放一般的胡椒，因为它口感比较没那么好。好，所以这就是我们赵主厨介绍给我们的和风牛排沙拉。成功，大家在家里也可以做做看。谢谢赵主厨，谢谢观众朋友收看，健康看我下次再见了，拜拜，拜拜。